那我们来看啊，这个十三页啊，第二段吉人成佛，啊，等到这里。那么这里开始啊，第一章是讲三宝啊，三宝是佛、法、身。那先讲法，以及法的创觉者佛，以及这个奉行者身啊。那现在讲到佛。他说世尊是人间的圣者，那么圣者这个概念啊，那在各个宗教是不太一样的，就是说到底什么叫做圣。那比如说我们过所谓的圣诞节，那这个圣指的是谁？耶稣啊，耶稣降生啊，圣诞。那回教徒认为穆罕默德是圣人，那基督教徒或天主教徒啊，基督教徒认为耶稣是圣人，那么儒家认为啊，孔子是圣人，尧舜禹汤文武周公啊是圣人。那佛教的圣人啊，包括说天主教徒认为这个德雷莎他封圣，他是圣人啊，或是有一些历代的教宗啊被封圣，封为圣人。那我们一般民间啊封这个关公叫武圣，武圣人，孔子叫文圣，叫文圣人啊。那么圣人的概念啊，在世间及各个宗教有不同的定义。那大部分的圣人都是啊凡夫封的，大部分的圣人都是凡夫封的，就是世间啊。但是佛教的圣人，佛教的圣人不是佛封的，不是哦，不是佛说你是圣人你是凡夫，也不是，而是他有一个标准啊。那么比如说你说天主教的，那么德雷莎能不能成为圣人，谁决定？那一些教宗，那一些还在的教宗抽签决定啊，或是说他们决定，他也那有标准，他也是有标准啊，比如说他有神机啊，那么又经过大家决定，那么决定他是不是圣人的都是凡夫，都还没被封为圣人。那不是由他来决定这个人是不是圣人，佛教不是这样。那像我们认为尧舜禹汤文武周公都是圣人啊，那么这些是由后来的啊，比如说孔子啊，还是孔子的弟子啊，那么决定的。那孔子也被封为圣人，封为圣人，颜回也被封为圣人。那么佛教里面的圣人基本上有一个一定的标准，不管是谁达到了这个标准就是圣人，没有达到这个标准他就不是，不管他多伟大啊，跟你的伟大跟你的神通没关系。圣人跟什么有关系？如果是圣人是跟什么有关系？对，跟智慧有关系。那么《金刚经》有一句话叫做一切贤圣怎样皆以无为法而有差别啊，他意思就是说你有没有悟到无为法啊？无为法是什么法？不生不灭法。那么一切的法就分作有为跟无为，那有为是生灭的，无为是不生不灭的啊。那无为法就是悟到什么？悟到无我。那从佛教里面看，凡夫跟圣人的差别啊，一般我们讲有六凡四圣嘛啊，一般我们说十法界，十法界就是把所有的众生做分类，分作十类啊，六凡四圣。那凡夫里面就是六道啊，天人阿修罗，天人啊阿修罗。那么鬼啊，鬼一般叫做恶鬼啊，畜生、地狱。好，那么所有的凡夫不出这六类，没有六类之外的啊，那么一般叫做六道啊。那四圣，四种圣者啊，就是分凡圣。那么四种圣人一般啊，
佛、菩萨。菩萨是无生法忍菩萨，好，或是一生补处菩萨，啊，那么是圣者菩萨，那么辟支佛跟阿罗汉啊，这声闻，声闻从四双八倍都是圣人啊，从初果到四果，初果啊，二果、三果、四果。那菩萨是从啊这个阿毗跋致菩萨到一生补处菩萨，那这个圣人的定义，圣人的定义从智慧来分，依智慧来分，凡夫依福报来分。凡夫这个天，天有三种天，啊，欲界天、色界天、无色界天，啊，欲界、色界、无色界，欲界、色界、无色界，啊，那人，人也有上中下，啊，那么阿修罗也有上中下，做国王。做大臣，做人民，做人民，人民里面福报大的，福报平等的，没有福报的，啊，都有分，都有三倍九品，啊，一般我们把它分作三倍九品，上中下，上中下里面又有上中下，啊，比如说国王，国王也有分啊，大国的国王、中国的国王跟小国的国王，天王也有分，刀立天主，刀立天主也是天王。啊，大梵天王也是天王，但是刀立天主的这个天王跟大梵天王的天王比起来，啊，就比较小。那么，所以他一样分都有分上中下。那么，凡夫是依福报来分的，依福报，依福报分的，依福报分上中下。圣者是依智慧分。分上中下，分差别啊，比个来讲，初果跟二果差在哪里？差在初果断三结，二果断的烦恼比，就是二果也是断三结，但是它调伏的烦恼比初果多，它薄贪嗔痴。那三果更多，把欲贪都断掉了，欲贪跟嗔都断掉了。四果把所有的烦恼都断尽了啊，它不一样。那辟支佛。啊，就等同比阿罗汉要辟声闻还要听佛说法，他才知道辟支佛不用，啊，他智慧更利，智慧更利根。那菩萨不但把烦恼断掉，还把习气也断掉了，这个智慧更利。那佛是所有的烦恼习气都断掉，而且啊有不但三明六通，还有四无所谓、十八不共法，啊。那这个都是所谓的依智慧来分。依智慧而有差别，《金刚经》就是一切贤圣，皆以无为法，就是你有没有证到这个所谓无生？无生基本上就叫做什么无我啊？你有断无我，那么这个最初最初的圣者，最初最初的圣者就是断三结。三结里面最重要的。智慧最主要的就是见缘起的见智慧，见缘起证无我的智慧。你见缘起，你就知道无我，你就证得无我。那么比较粗的断分别我见，你就证出果。那么最后面的断俱生我执，你就证阿罗汉。那么所以圣者不是佛决定的，就算没有佛，世间也有辟支佛见到缘起也成为圣者，不是佛封的，那更不可能是凡夫封的，啊，一群凡夫来决定谁是圣者，谁是凡夫，那没有这样的，啊，那也并不是说哦，你在佛教里面啊，你有神通，你就是圣者，没有，佛教不以
不以你有神通为圣者，也不因为你的慈悲为圣者。不是你很慈悲，那么你就是圣者，没有，这跟这个没有关系啊。那么也不是你能言善道就是，而是你有没有证悟、啊、就算你都不会说法，你都不会说法，但是你证了无我，你也是圣者啊，基本上是这样。那所以以智慧来分啊，那但是这个一般的人所谓的圣人的定义跟佛法的定义不一样啊，不是佛风的，也不是啊，这个凡夫风的啊，后面的人风的啊，都不是啊。像我们封神榜啊，封神谁做神谁做神啊，那个是参考那个封神演义的啊，他就有封神开始姜子牙开始封神啊，封谁做什么神。那民间的人基本上我们拜的那些神啊，我们拜的那些神很多，什么将军啊王爷啊什么，那些神基本上都是凡夫啊，感念于他对百姓啊或是灵感的贡献啊，对百姓的贡献啊或是对社会的贡献啊，就给他造个祠堂啊，然后祭拜他，然后就称他为神啊。那就跟这个都是本来是一般的人啊，比如说岳飞啊，比如说我们在那个哪里，在屏东内埔那边也有拜韩愈的啊，韩愈也被封神啊，一样。那很多人被封神，那么这些都是百姓封的啊。那但是封神和圣又不一样啊，但是在民间神就有一点像神圣啊。所以圣者的话啊，一般圣人，那等一下就是这里面叶顺导师会讲一下佛教跟其他的宗教不太一样。佛教，所以佛教最主要的是智慧，不是你的神通啊，你会变化啊，或是你的慈悲啊，你愿意牺牲自己为别人，没有，这个历史上也很多牺牲自己，那么为了社会为了国家为了百姓也很多，但是是不是因为他可以牺牲自己他就可以成为圣人，没有，不是啊。那并不是因为你的慈悲，也并不是因为你的能力，也并不是因为你的神通，纯粹是因为你的智慧。那么你的智慧是什么智慧？并不是你熟悉所有的世间知识，你精通所有的做事的方法，都不是，而是你知道见缘起，证无我。见缘起，必见无我，必证无我；证无我，必知缘起。啊，其实是这样，啊，那么这个一般也把它叫做法住智，啊，法住智。那么见缘起，它就是因果，知道因果必然，法性、法住、法见、法位，啊，那么如是因如是果叫法位啊，法性、法住、法见，啊，那么法位啊，《法华经》讲的啊是法住法位，世间啊，世间相常住。那么法位，那么基本上那么缘起也是法性、法住、法见啊。那么你了解这个道理，基本上就是断无我，基本上就是断我见啊，不是断无我，断我见证无我啊。那你怎么样去证无我？当然就是观察五蕴身心到底我在哪里。那你观察不起来，可能就是你的心不够专注，所以要修定。那你没有办法解脱，有可能是障碍住，你过去的业障碍住，所以你修定也修不成，所以要持戒啊，基本上是这样啊，就从这里来。好，那么他说释迦牟尼佛是世间的圣人，是人间啊，不是世间啊，圣人是出世间啊，那么是人间的圣者啊。那人间除了释迦佛之外有没有圣者？有。释迦佛没有成佛以前有没有圣者？有没有圣者？有，辟支佛啊，就是佛没有成佛以前仍然有圣者。那么但是很多人不知道，哎，他修行解脱了，然后就自己走了啊，他也没度众生啊，那这种也很多，也有啊。那释迦佛是比较慈悲啊，叫做自觉跟觉他，他不一样。那么圣者一定是自觉的，圣者一定是自觉，圣者一定是叫做觉者，觉者是觉悟真理的人，觉悟真理，真理就是缘起无我，觉者，
但是佛陀是圆满的觉者，是自觉又觉他，这个一定是自觉的，自己已经觉悟了，自己觉悟的人，然后又觉悟他人的人，所以我们叫佛，叫做佛是觉者，他是自觉又觉他，觉醒圆满的人，就是度化众生的，而且又广度众生的人，那么这个是不太一样啊，所以这个圣，这个圣跟一般我们认为的圣不一样，我们过耶诞，耶稣的生日都叫做圣诞节，那从佛法来讲，他这个不是圣诞，圣诞是佛诞才叫圣诞，或是说舍利佛、目犍连啊，那生日那也可以，因为他们也是圣人，也可以叫圣诞，甚至是周利盘陀伽的生日也可以叫圣诞啊，圣人出生的日子、诞生的日子，那就是说我们对圣这个概念，圣这个概念啊，那有一点不一样啊，比如说孔子啊，孔子出生的日子，那依中国的来讲，孔子是圣人，那也可以叫圣诞啊。那其实从佛法来讲，这些都不是圣人，这些都不是圣人啊，这个我们要知道。好，那他说这本是历史的事实啊，导师这里主要在说明啊，那么很多宗教的圣人他并不是历史的事实啊，他并不是啊。好，那我们往底下看啊，那么但世尊又给予深刻的含义说，诸佛世尊皆出人间，非由天而得也。好，那这一句印顺导师据说看了这一句非常的感动啊，那么他因为他一直以来都认为佛是在人间成佛的，但是后来的佛教经典慢慢变成佛是在天上成佛，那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因为人间感觉有一点不太殊胜啊，然后天上能够成佛比较高的基本上是色究竟天啊，就是色界的了，所以后来变成是在色究竟天成佛啊，这个慢慢把佛移到天上去了。那印顺老师在看到这个真义暗含里面的啊，这个诸佛世间皆出人间，非由天而得也，非常的感动啊。那这一部经基本上他是在说这个倒立天有一个天子啊，大家如果回去看一下这个原来的经啊，就可以知道倒立天有一个天子要死了啊。那么天人要死基本上都是五衰象限啊，五衰象限基本上就是啊，身体开始有味道，身开始有臭味，那么衣服开始有那个污垢啊，那就是衣垢，那么身臭啊，然后头上的花开始枯萎啊，他们的花都不会枯萎的，但是他身头上的花开始枯萎，然后这个还有一个就是不乐本座啊，就是他这个天子他本身都有一个固定他的座位，他坐不住了，福报要衰了，坐不住那个位置，坐不住了啊。另外一个说法不一样啊，如果在这个本经里面他是说他旁，因为天子旁边不是天人哦，是天子哦，天王、天子、天人啊，那么有三个层次，天子就是天王的儿子啊，打比如说忉利天子的儿子也是天子，像我们这边的王子啊，国王、王子跟人民啊，就三个等次嘛，那人民也有三个，所以说我们说一切凡夫都分三辈九品，那这个天子很多哦，忉利天的天子很多，我们只要努力一点哦，我告诉你，你们都可以升到忉利天做天子，真的啊，但是要做天王哦，那个福报要很大，必须要像就是说要修到非常多，利益非常多的像比尔盖茨，他赚的钱基本上都是在帮助人，那个非常多，非常多的钱帮助非常多的人啊。那么一般我们百姓做不到这样啊，除非你当大官啊、当皇帝啊或怎么样，那利益或是你非常大财主，
那么你才有办法啊，像须达多也是啊，做得非常多，那么你才有办法升到刀立天做天王，因为那十善业升到天上，除了四王天之外，四王天的十善业没有那么完整，但是刀立天以上的，基本上那个嗔恨心都比较没有，那个善心非常的强，布施、诚实、孝顺、持戒啊，那么基本上这个都做得比较满足了，而且做得很大啊。那四王天的四大天王底下的天人，基本上是业叉众，业叉基本上也是修善法，但是那个德行没有那么好啊，所以他都是天兵天将，他底下很多天兵天将啊。那这些天兵天将，他也会就是像侠客一样，他也是以行善的，他才能够升到天上，但是那个福报差一点点，德行也差一点点。刀立天以上的基本上就不太生气了，不管人家怎么伤害你，你都不会伤害他。那这样不容易哦，这个非常不容易，所以布施持戒忍辱嘛，啊，那布施持戒要做得很好，啊，那么你忍辱够，你才能够持戒哦。为什么？你没有人伤害哦，我不会去伤害别人，这个是持戒，这个是持戒。但是持戒到别人伤害你的时候，你忍不住了，你就去伤害别人，就持不了戒了。所以才会讲，忍辱为持戒苦恨所不能及，才会讲这个啊。因为你不伤害我，不伤害你，但是有些人你不伤害我，我也要伤害你啊。你没有骗我，我也要骗你啊。为什么？我需要啊，我看不惯啊，我看不顺眼啊，所以就算你没有伤害我，也要伤害你啊。这个就是没有持戒。但是有时候，你就算你都有持戒，因缘来了，境界来了，你忍不了，你就不持戒了，你就要伤害别人了，杀盗淫妄你就都来了。所以，如果刀立天以上的，他基本上不会造作三恶道的业，也不会造作这一些比较不善业。他的十善业，如果我们说100分可以做天王来讲，100分只有佛才100分啊。但是我们如果从天人的角度来看，如果100分可以做刀立天主来讲，刀立天的天王有33个哦，刀立天的天王有33个，刀立天中间那个刀立天主四体还阴是天王中的王，啊，气是这样，那其他的也是王，就王子啊，叫天子啊，所以那么一个刀立天的天王，他有33天，啊，那么一个刀立天的天王可以有很多天子，因为他是化身的。他不是像啊，一年怀胎一次，你一个人间的一个女人，就给你从12岁开始生好了，啊，生到你82岁了，啊，那70年一年也才生一个，每次做双胞胎也才140个，那不可能了哈。但是好，就给你这样了，没有，那你他有限制啊，天人的天子没有限制的，他是化身的啊，条件符合你就称为天子，条件符合你就称为天子。今天如果有1000个人条件符合，1000个人可能都做到他的天子，所以他没有限制的，纯粹看你有没有符合啊。所以天子有时候很多，但是一般要做到那么好的也不多啊，老实讲。但是佛教徒比较有可能做天子啊。经典里面就讲啊，有一个穷人啊，不知道哪一部经我忘了啊，好像是阿含经里面有讲到，有一个穷人，他以前很穷。但是他学佛之后，因为他穷嘛，又多病，他学佛之后很虔诚，那么很虔诚的这个在学佛，然后布施啊、持戒啊，那因为他的心跟别人都不太一样，所以他死后升天的时候，做天子，他不是做天王，天子，但天子每一个天子因为个人的福报不一样哦，所以他的身形、身相、他的寿命、他的名称不太一样。就是他的威德不太一样，他就是比其他的天子威德更殊胜，所以这些天子都知道这个人功德修得比他大，他们都会尊敬比他殊胜的人，天子本身都会殊胜，他不会有嫉妒，他会尊敬欢喜比他殊胜的人，自然而然的就恭敬他，他没有说你刚出生你刚化身来
你在我后面，没有，你虽然刚来，但是你的福报比我大，我恭敬你，我尊敬你，啊，不一样。可是他在人间最贫穷，啊，最贫苦，但是因为他的心不一样，跟我们所做的什么事情做的次数，但是主要是那个心，啊，那所以天人他也有分啊，福报大小也有差哦，啊，一样施一得一，施十得十，你想出来的衣服不一样，材料不一样，啊，那有些想出来就是绸的，有些想出来是丝的，啊，有些是尼龙的啊，都不一样，那饭也不一样啊，想出来它是又香又暖，又可口美味，那没有香，没有那么软，它有一点硬啊，那有一点点，有一点点不香啊，那这个是你想，你就是吃一得一，吃十得十嘛，那看个人的福报啊，看个人的福报。所以天人的话，基本上以福报分啊。那么这个诸佛界出人间是说有一个天子，那么五衰相现，福报享用尽了。那天人为什么他有天眼？他知道要修福报，他为什么不在寿命还没尽的时候赶快修福报？我告诉你，福报大哦，不会想这一些啦，真的。假设我就说嘛，假设你好，今天我们都每个人都是天人，那你刚出生，天人的寿命啊，短则一千年啊，长则可能就是两三千年。好，那么假设你现在有一千年，现在你才五岁。你认为你会修行吗？要修行也等到我990岁的时候嘛，对不对？990岁我再来修都可以啊。这是第一个，所以天人比较不会修行，因为福报大嘛，福报大。那一个人，包括天人要修行，都是因为什么？修行对我有好处嘛，能够让我更快乐，能够让我更幸福，能够让我不会痛苦。现在的痛苦可以消除，未来不会有痛苦，现在的快乐可以延续，未来会比现在更快乐，通常是这样嘛。我们会修行通常是由于这样嘛。那天人不需要啊，他又没有痛苦啊，他即使有很多孩子他也不用养啊，因为每一个孩子他也都是失一得一，失死得死啊，他生下来他每一个人都是自然失一得一，失死得死，看你自己的福报啊。他也不是说哦，我这个做天主，我比较有福报，我分给你比较多，没有。个人还是一个人的福报，但是这些天人都是过去，有些是过去佛弟子修行来的啊。那么如果比较深刻的，他会继续修；如果没有的话，他就不会，他就享乐了，啊，他就享乐了，啊。所以有时候目见你会到天上去，看见那些升天的佛弟子，怎么都不修行了，太享福了。第一个就是福报太大，太享乐，到天上不会想要修行。第二个就是天上也没有什么好修行，你要布施，你要布施给谁啊？每个人都富有，你要布施给谁啊？你要持戒也没有人会害你，你也不用忍辱，对不对？你也不用就克制自己，你不需要啊。你需要的就是精进，可是生活过得那么好，我要精进做什么？对不对？没有啊，所以天上的环境也不利于修行。那么他的心，欲乐的心也不会想要修行，所以他就这样过，这样过，过到天上一天，人间就好几年了。那他如果活一千年的话，啊，那你看我们的世间的人就好了，有的人小时候刚懂得世间的道理，他就会想要修行吗？没有嘛，都是遇到苦啊，老了病啊，或是人间很多苦啦 啊那么他才会想要修行的，看到无常，看到苦，他才会想说哦，要来修行，或是看到自己的苦，或是看到别人的苦，他要预防，他才会想要修行的。你们要来学佛，你不也是这样吗？是不是？像我学佛也是这样啊，我学佛是因为看到有人死，那么我们家又很苦，那么我既感受到自己的苦，又看到别人的死，想说我以后也会死，我们赶快要来想一个方法，让自己没那么苦，让自己就算死也死得
死之后的比较好，所以就慢慢找了很多宗教。啊，我以前接触很多宗教，我刚开始接触的不是佛教，啊，道教一般很多是先接触道教，我也读过那个道教的经典。我们去道教的庙里面有那种道教的经典，我拿回来读的。刚开始我记得我去我们附近那个宫庙里面，我就去看那个神，然后它里面有那种好像是不知道是什么经啊，我已经忘记了道教的经典。然后我说我是可以请回去吗？他说可以。啊，我请回来。恭敬的嘞，我记得那个纸皮还是黄色的，我已经忘记那本经典了，啊，因为他说这个要恭敬哦，我说好，那回去开始诵，后来接触基督教的经典圣经，后来又看可兰经，后来又看博伽梵经，啊，就看了很多，看来看去哦，佛教最殊胜，真的，啊，我并不是因为我是佛教，所以。我是出家人，我是佛教徒，所以我说佛教的好，不是，我是因为知道的佛教的好，所以我才成为佛教徒，才出家的，啊，因为看来看去，佛教讲的最有道理，真的，啊，所以基本上我们都是因为苦，要不是看到自己的苦，自己感受到苦，要不就是看到别人的苦，升起警戒心、警觉心，啊，我不要像他以后那么苦，我未来不要这样苦。啊，那么他升起这个心才开始什么，才开始修行的。如果你有很多的钱，用不完的钱，你会很用功去赚钱吗？你会很拼命去赚钱吗？不会嘛，你赚钱也是当做消遣而已啦，啊，无聊嘛，打发时间的嘛，对不对？那不然不知道做什么，你不会，你会赚钱，但绝对不会很拼命去赚钱，很忍耐去赚钱，绝对不会，是不是？但是如果你很需要，那就不一定了。你要养孩子啊，哦，你要医病啊，哦，你有什么伟大的愿望啊，那就另当别论了。所以一样啊，人家你到天上你不容易修行，天上不容易修行啊。那所以这里是在讲，那我们说过这部经是在讲天子，有一个天子，天子的福报算大的，中等的。如果上中下辈，上辈中辈下辈，他是中辈，天王是上辈。天人是下辈，那下辈里面又有下品下生、下品中生、下品上生。下品里面比较好的就是做人，比如说天人里面福报比较大的，那人一样啊，做国王、做贵族、做百姓，那百姓是下辈的。那下辈里面的上辈就是百姓里面比较有钱的，啊，富有的。那百姓里面，啊，百姓里面小康的。百姓里面比较穷的，比较穷的里面又有分啊，就算乞丐也有分啊，乞丐头子哦，那个也是乞丐里面比较什么比较好的啊，那小鬼都有分啊，啊，被常常被欺负的小鬼，那个是比较下下之辈的，一样说以福报来分啊，都跟你的福报有关系。那这个天子啊，这个天子要死了，五衰相现，他跟我们不一样，我们是老病然后就死，他是衰相。衰相就是他开始变得没那么好啊。我们说这个身体本来是没味道的，天人不用洗澡，那么他会换衣服，但是他的衣服也是湿衣，他是合身的，我们叫做天衣无缝，就是不用经过裁缝，他想就有，他要什么颜色的衣服，什么材质的衣服，他想就有啊。但是看人的福报，想出来的会不一样，他自然而然会这样想啊。那他身体不会脏，但是开始身体会脏了，有味道。衣服，他的衣服也不会脏，但是开始衣服会脏了。头上他都有花，天上自然会有夏花，人间才会下雨下霜，下霜下雨下冰雹，啊，天上没有，天上只会下花，啊，那花落下来，你也不用他帮他沾，他一阵子之后就自动消失没有了。啊，好，那所以他天人基本上衣服开始脏，身体开始臭。那腋下有汗，如果依这个这部经《等见品》这部经来讲，他不是腋下有汗，他是天女心善，旁边天子旁边会有天女，比较福报大的旁边会围很多天女。我想天上还是有男女的，到欲界天还有男女，色界天就没有男女。没有男女相，欲界天还有，啊，那么这个
围在他周遭的天女都会离开，不会再靠近他，啊。那么天人只要发现到自己这种衰相，他就知道自己快死了，他就知道自己快死了。那么通常福报想那么大，大概一千年的时间都在享福，忽然之间这个福报要没有了，他会感到害怕。那这个时候就像我们人间一样，佛弟子一样，这个人快死了，那我们会去怎么样助念，对不对？其实天上也有，但是他助念不是去跟他念阿弥陀佛，不是哦，助念是帮助他提起正念。那这时候他会害怕恐惧啊，他不知道干什么，那么他一直在担心忧虑。这时候这些天子就围在他旁边，然后跟他讲，你不要害怕，你应该要赶快啊！他这里讲就是你要升到善处去，就是因为你要走是依着什么走？依着你的业，然后依什么？依着习惯，依着什么？依着念头，随业随喜随念嘛，不是吗？天人也是这样啊，天人也是这样。可是天人没有造什么业啊，天人只想福报，所以他的业不足以支撑他，那么他一定会往下掉，天人都会往下掉，天人不太会往上升，欲界天不会升到色界天，色界天不会升到无色界天，不会，刀立天不会升到焰魔天，焰魔天不会升到多帅天，不会，啊，都是往下掉，因为他都是享福而已，啊，所以随业。一般来讲，一个众生要从这个状态，那么换成那个状态，我们叫做生了，啊，投身到那个状态，那么基本上是随业，人间也是这样，随喜，随念。那么在天上这个都不容易养成，他不太会造善业嘛，那更不太可能修无漏业。一般有漏业的善业跟无漏业的清净业，啊，当然他也不太会造恶业了。天人也不会造恶业，他也不太造善业，但是他也不会造恶业。那么有漏业里面有善业，有漏的善业他也不太造，但恶业他是不会的啊，但是他也不太造，他不是都不造，他造的很少，不容易产生决定性的力量，比较不容易。那无漏业里面就是要修行的，他更不太会了啊，他是无漏业是清净业，是净业啊，又不太一样。那这个是杂染业，有漏的是杂染业，杂染。不管是善跟恶，都是杂染业，杂染的业，啊，有善业有恶业，甚至无忌业，它都是杂染业。那么无漏业，它是清净业，它是清净的，它没有善，没有恶，啊，它就是清净业。好，那么这个天子已经快死了，很多天子就围在他旁边，跟他说。你要升到人间去，为什么？升到人间去，可以学佛，可以出家，可以修行，啊，那这个是人间是天所希望升的善处。那在佛陀那个时代，很多印度人，包括，必须在中国也一样，都能够希望升到天上，啊，那么天是人希望升到的升去的善处，但是。人间其实是天人死希望往生的地方，人间是天人死掉的时候希望往生的地方。就像我们现在很多人死了 你要发愿生到极乐世界啊，要念佛啊，啊，要念佛啊。那你可能说这个是生到极乐世界，如果生到药师佛国土，你要念药师佛；如果你要生到弥勒菩萨的国土，那你要念弥勒佛。那么一样。天人会跟他讲，哦，你现在要意念人间的这些，你要希望能够升到人间正见家，他是升正见家哦，啊，我们写一下好了，啊，他不是说啊你升到人间就好，不是，人间于天是善处，啊，那么他要升正见家，就是为什么要升正见家？所以如果有人要往生，你要如果他要来行菩萨道，你要告诉他升到正见家，有佛法的家庭，而且是正见的，不是邪见的哦。邪见会越走越远哦。啊，那，啊，你去信那个卢胜彦，信那个青海的，你就惨了。我告诉你，啊，你倒不如还不信好，啊，真的啊。那所以你要升到正见家，这个是非常重要。
好，那比如说啊，我们看他的经文啊，他的经文是这样写哦。那么这个是《真言函》里面的啦，啊，他是这样，这些天子就告诉他啊，就是你要提起正念，这个也是一种助念啊，你要提起助念，你的心要想到我要升到正见家，我未来升到人间怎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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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他是这样子哦。那么这个其实也可以，就算我们不是天人，我们是人，我们自己要这样想。那么如果我们有家族啊、家人啊，那寿命近了啊，年纪大了，我们也可以这样劝他，其实是可以的啊。你要记得啊，我们学习佛法是很难得的，人间有佛法，难得有佛法，那你要发愿再来人间，要升到正见家，有佛法的家庭啊，那类似像这样啊。那么他是这样，他说人于天，这个是后来佛人于天得善处，这个是这里等见经这本经真言函等见品这里说的啊。他后面有讲人于天则为善处，人于天得善处，得善利者，得善处，得善利者。这个是印顺导师非常重视的一个概念，所以他在很多地方都是这样讲啊，就是人间佛是在人间成佛的，人间是最适合修行的，是最好修行的啊，应该在人间修行啊，不要升到其他地方去啊。人于天得善处，得善利者，就是对我们有很最好的利益啊。但是他不是说你生人就好哦，不是这样哦，作为人就好哦，做人也有很不好的啊。那怎么样才是好呢？啊，他其实是有条件的。第一啊，这个是所谓的快得善利跟安处善业，它有两个，啊，得善处就是快得善处，啊，那安处善业得善利，第一个，啊，我们先讲啊，第一个是所谓的快得善利。就是你很容易得到啊，就是我们说投资报酬率特高了，就是假设你升到人间，那么你是这样升到那个地方啊，就像你钱放在那个投资报酬率比较高的，你的回收就很丰富啊，类似像这样快得善利。第一个是升正见家啊，这个很重要啊。假设要往生净土的，那你就劝他往生净土。假设要来行菩萨道的，那么我们一定要提醒他，或是他你自己一定要提醒自己，因为我们都会走嘛，我们未来也会走啊。你要不时时不断，如果你要往生净土的，那你就心愿就放在往生净土，一切都回向往生净土啊。那如果你是要来人间行菩萨道的，你不升天也不升到净土的，好，你就要常常这样告诉自己啊，我在人间修行啊，因为我们以前。因为我们也是上一辈子也是没有升到净土，所以我们这辈子在人间啊，但是我们也是这样修行啊，我们也没有隔音之谜，就不知道要修行啊。那所以你必须第一个最好就生在正见家，那如果没有因缘比较不好的，生在一般人或是生在邪见家，你有智慧你自己也会转回来，或是你有善缘，你有善根你自己会转回来，你有善缘别人会把你带回来。但是这个有一点冒险啊，最好就是生在正见家。那生在正见家也不一定，如果你没有善根，你也可能自己走出去哦。即使你父母都学佛很虔诚，不代表你会学佛哦，真的啊。所以最好还是自己有善根。那自己有善根、有善业、有善缘，善根就是佛法的智慧，善根是佛法的智慧，信信念定位是相信佛法。第一个，你自己一定要有正信。那么你未来又生在正见家，就比较快，很快，叫做快得善利。那如果你像须达多正出果，后来是正三果的样子，他的儿子也不一定学佛的啊，那父母都出家，儿女也不一定信佛的啊，这种东西是这样子的。所以你既然算生在正见家，你就算生在正见家，但是你没有善根，那也没有用。那但是你有善根，你没有生在正见家，你就会迂回，善根不生的就会被带偏，会带偏哦，啊，那善缘又不够啊，又会被带走，啊，你就麻烦。所以它有几个条件啊，就是我们自己也知道，就是
如果我们要保证我们再来人间的时候，那你不会受苦，你就是布施持戒忍辱嘛，布施就结善缘啊，那么这个持戒就不结恶缘，忍辱就消你恶缘啊，基本上是这样。那么这样你就有正见，你就容易，你又有善根，你又有正见，你再来人间，你肯定会遇到佛法，遇到佛法，你肯定会相应，你会继续你前上一辈子修的佛法，继续累积累积，叫做积功累德，一辈子一辈子这样累积累积，那向成佛之道迈进，基本上是这样，你不用害怕，真的，啊，你不用害怕说，那我下辈子如果忘记了呢？那我问你，你上辈子你记得吗？你上这辈子记得啊？是谁？是什么原因让你来学佛的？我问你，是什么原因让你来学佛？是什么原因让你信佛的？你为什么现在可以增长善根？为什么你愿意在佛教里面修行？为什么你愿意持戒？为什么？是因为你记得上辈子吗？没有，你也不记得啊。所以，他自然的，你有那个善业，你有那个善缘，你有那个善根。你自然而然的，你一颗木瓜种子，你就丢在泥土里面，那个泥土只要够肥，它自然而然，你不用说哦，长出来发芽啊，春天到了你要发芽哦啊，那么开始哦啊，你这个时节到了你要开花哦，你要结果，你不用吩咐它，它自然而然会有。水到渠成的东西，因缘和合它就有啊，叫做有因有缘世间集嘛。所以你了解这个道理，你根本就不会害怕啊，就是下辈子需要的功德。这一辈子我们就给他准备好啊，其实是这样，那你就不用害怕，我都准备好了，对不对？那我不管升到哪里去，我一定是会遇见佛法，有缘嘛，有缘，你跟佛法有缘，你就会遇见佛法，你有善根，你遇见佛法你就会相信啊，因为他会继续啊。那么一样的道理，当然第一个是生正见家啊，这个我觉得还蛮重要的，就是说给我们现在学佛的人啊，那么了解，那么起一个心啊，就是说我们不用人家助念，那么我们自己平常都是这样的正念，那么保持这样的正念，就算冥冥中你稍微会害怕，因为你已经保持习惯了，你已经习惯这样想了，你知道吗？就跟佛陀跟那个居士讲的一样，那万一半路上发生车祸啊，那么我心害怕，那没有正念怎么办？你不用担心，你平常往东边长，就算倒下来一定会往东边倒下去，他你那个习惯的念头，那没有就是大家去帮他提起正念，就是助念嘛。哦，你现在要好好讲啊，你不要害怕哦，那你要以生到人间为善处哦，生到有佛法的地方哦啊，有正见的家庭里面哦，然后你心里面要发这个愿哦啊，他底下有讲啊，提醒我讲，我做我们参考。我们如果要去帮人家助念，因为现在助念都是助念要往生净土，但是看人嘛，看人。我有一次有一个居士，那么叫我去帮他们，因为他先生往生了嘛，他叫我去帮他开示。那我先问他，他平常有没有要往生净土的？啊，他说没有。好，没有，我就去跟他讲啊，你造了多少善念，就让他提起善念嘛。啊，你这个做人很好，养个子女怎么样？反正就是让他先说他好的，你不要说他不好的，说他好的，然后最后就说啊，你一定要发愿啊，再来这个人间，那么行菩萨道。你现在要发菩提心，那发愿来人间行菩萨道，哦，然后你要生，记得要升到有佛法的家庭里面，啊，要学习佛法啊，要升正见家。那我讲完了之后，他的家属就说，奇怪，人家法师来都叫人家要往生净土，为什么？你这个法师没有叫我们要往生净土，他平常就没有往生净土，你现在讲他往生净土，他要吗？他根本就不知道什么是净土，真的啊！他就说：“哎，奇怪，我第一次听到没有人叫人家往生净土。如果你有往生净土，我会劝你往生净土，因为你平常就有这个愿嘛。你平常没有，现在你要往生，你又没有积极那个往生的愿，你认为你这样就发得起来吗？没有那么容易哦。那倒不如他比较容易来生人间，倒不如你就发愿生在正见家，真的。”这个还比较好，然后学习佛法，啊，然后皈依三宝，学习佛法，啊，就是说发愿生在正见家，就是我们就跟他《韩经》写的啊，天子要死都这样说了，我们的经的人也是可以这样说，生在正见家，啊，
那么学习佛法，那么造作善业，然后发菩提心，基本上是这样。所以身正见家，与善知识从事。正见家都是里面都是善知识啊，就是什么叫善知识？可以让你向善、向上、向解脱、向佛道的，这个就是善知识，对你有对你的生命的提升有作用的，对你的生活提升有作用的，就是对于你生命这种提升，它产生良好作用，它就是善知识，向善、向上、向解脱、向成佛。那基本上以善知识从事，你生在正见家，那么这一家的人都行布施，又持戒啊，又修行啊，又有智慧，那他会影响你，然后他会增加你过去的善业不够，他会带着你，那么你过去善业过，他会让你更怎么样成熟啊，基本上是这样嘛啊，所以以善知识从事。就是我们极乐是阿弥陀经讲的以诸上善人聚会一处啊，这一家都是诸上善人啊，不是到极乐世界，在你这个人间这一家都是诸上善人，真的啊，那这个是非常好的啊，以善知识从事。哇，这么快，好，我们先下课好了，明天再开始，我先把它写一写。